过去，我是为了任务而活着，而现在，我是为了此刻需要我的人。美杜莎整形医院非法诱拐人口进行人体实验，组织派你以全新的身份潜入美杜莎医院配合调查。收着。说吧。 你潜入航路有什么目的？我怎么不要救我！这就是人类的进化，是神的简单。从哪儿来？你什么组织？把实验数据芯片交出来。芯片不可能给你。我做的，一切为了明日之战。 我姓江，你我都是完美人类，我们可以一起创造新的世界。